北辰，飘摇坠红尘，将记忆情节封存，寻不回安稳。风雨已为冷，心事悄隐人，懵懂间一夜认真，若天定的缘分。是我，我有四年做工经验。哎，你做工吗？啊，我做工的，我叫小白，多谢小姐。那就你。是我，我也会，我也会，找我呀。你，是我呀。多谢小姐，是我呀。小姐。这些我可都是按照你的要求精挑细选出来的人。小姐，为什么这么着急招人来收拾庭院啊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来，你看，这个是前院的摆放，这些树和山都要按照这个方位摆，千万不能出半点疏漏哦。好。松树，这个需要请您亲自盯着他们去摆放。好，我会盯着的。一会儿去给大家弄点热茶暖暖身子，以后琉璃还得拜托他们照顾呢。好。哎呀，可能是出来的时间太久，酒气又犯了，快扶我回去休息吧。走。这个放哪儿，院尉姐？这个放那边去。好，这个就放那边吧。好嘞，辛苦了。哎，小白，袁薇姐，你怎么一个人呢？怎么不找人帮你一起啊？那个，哎，不用，袁薇姐，这不算什么，小白可以的。几个一会儿就在那一片种几棵树，然后挑点水到这边来。嗯，中间再放几个大石头，就这样。哎，好，去忙吧。好的，袁薇姐。好的，袁薇姐。嗯，袁薇姐。啊？不应该啊，这个位置不应该是土啊。我们小姐说了，要在这里呢开垦两块菜地，待到春天的时候就能种上菜了。原来是这样啊。行，姐，那我先去干活了。去吧。小张，这匹马一定要擦干净，等一下我来检查。好嘞，袁薇姐。哎，小李啊。哎，你去找几个兄弟把这个钟挂上去，一定要准确啊。好嘞，去吧，袁薇姐。哎，走。大家都过来一下。
小姐说让你们休息一会儿。大家都忙了一上午了，真是辛苦了，快来喝杯茶暖暖身子吧。来，小姐辛苦了。我哪有你们辛苦啊，只是我这身子实在是不中用。袁伟，你帮我给大家分分茶吧。好。哎，来，兄弟们喝茶，来，走。来，谢谢小姐，谢谢小姐，谢谢小姐。小白最辛苦，谢谢，你先喝。谢谢袁伟姐。殿下，哎呦，哎呦，累死我了！喝口你的热茶，殿下。哎，你怎么打扮成这样啊？这样做工方便吗？不是，不对啊！我让你叫人去花家潜伏，你怎么自己做工了？说来话长了，这实属是有点意外。啊，殿下，哎呦，哎，你别动，坐下，坐下，给我。哎呦，我都快断了。殿下，待我给你娓娓道来啊。事情呢是这样的，招工啦，快来看看，来，大家都来看看。我要十点钟迎接招工，你给我离他不成啊？是我，是我，是我，是我。让开，让开，我每天都能出工，随时待命，不加工钱，你们谁能做到？不好意思啊，我家小姐说了招人的标准，你。你做工吗？我做工的，我叫小白，多谢小姐。我到现在我都不明白，你说这花县主招工到底是什么标准？强将手下不弱兵嘛，我太子府上的大能人被挑中有何稀奇？你要这么说的话，我感觉我能理解了。你很得意啊？没有。对了，花琉璃最近有何异动？当然有，臣已经和花县主的婢女鸢尾处好关系，近旁做事，一切都在我的掌握之中。而且花县主也没有任何对太子殿下您的不满，就是最近在忙着打理院子，而且这院子打理的有点诡异。我觉得如何诡异了？我感觉像是在布阵。就知道这个女人不简单。简单呀，她平时的病我看不像是装出来的，她平时也会喝药，病殃殃的，就是那种风一吹感觉身体就能倒的。而且最离奇的是什么？她居然还亲自给我们倒热茶。所以我就觉得人美心善，我心犹怜。你莫非忘记她去金陵院那可是生龙活虎，不是一般的矫健。季怀，烤肉不能烤单面，做人不能看表面。烤肉？喂，还愣着干嘛呢？还不上工？殿下，那我就先撤了啊。这段时间您保重身体，不要太想我啊。要不今晚烤肉？什么？什么？小白。真是对不起，我们花家实在是用不上那么多人，今日的工钱我会以三倍的量给你。这不公平，这为何是我呀？是啊，小姐，小白是最努力干得最好的。小白，你有多努力我都看在眼里了，但是出来工作最重要的是开心嘛。你如此之优秀，其他人都觉得好累的。是啊，没错。所以还是请你另谋高就吧。
来来，吃面。哇，宋叔，这个就是清寒粥的味道。我也是很怀念清寒粥的味道啊，也想一直陪在将军身边。宋叔，我们都已经赢了，爹娘也快回来了，过去的事情就该让它过去了。是，是我多想了。小姐，我们都已经做完了。真是辛苦小李哥哥了，快让其他兄弟们也去歇一会儿吧。谢谢小姐。还是小姐有办法呀，现在大家都干劲十足。当然了。小姐，我还是不明白，你为什么要赶小白走啊？那你有没有发现，自从小白走了以后，其他人都更有干劲了，才一个下午就把庭院都收拾好了。对啊，好像是这样。这个就叫做人不患寡，而患不均。嗯，人就是如此，若其中有一个人特别出挑的话，那其他人都干不了活了。那也，更何况他是太子殿下的人。啊，你怎么看出来的呀？不就勤快那么一点就能是太子殿下的人了？那你求我呀。求你。嗯，求我也不告诉你。宋叔，袁伟啊，你想想看，他为什么一直讨好你？而且咱们院子里阵法的布局他都明白，你说他能是普通人吗？哎，你们有没有想过，万一是巧合呢？吃，小姐吃面，快吃快吃，好吃。世界上那么多巧合的事情，万一真的是巧合呢？就是巧合。这个花颜主肯定有问题。我平时表现的那么卖力，那么好，啊，他就唯独偏偏辞退了我。哼，我一定要找出他身上的小尾巴不可。你怎么不说是你自己露出了马脚呢？不可能！我堂堂大理寺少卿呢，怎么可能在他手上折呢？开玩笑。殿下，你可一定得为我做主。来日方长，朕的先皇后内外勾结，起兵作乱，我大晋历经数年方才恢复元气。但朕知道，当年追随他的人仍旧扎根在晋国角落，伺机而动啊。儿臣知晓，这些余党不会一直藏匿不动。儿臣倒是有一名亟待明确之人，儿臣探查有些时日。假时机，我们终于迷倒了太子部下的眼线。保持队形。走。
殿下，这些都是陛下让属下拿来的。满纸荒唐，是玉京被管得太过安全了吗？这些家长里短、街头巷尾的事情，都可以拿来写成一份奏折。殿下。花县主的西郊花宅发现一名刺客。刺客，一群废物！太子殿下，你可算是来了，这玉京实在是太危险了。趁你早上一起来，又演起来了，就看到。对，我一早上起来就看到这个人躺在这里一动不动的，手里还拿着那么长一把剑。小姐，玉京肯定有人针对我们，我们还是回青寒州吧。裴继怀也算是很机灵了，却这么快被识破。这院子看起来稀松平常，却暗藏玄机，对付几个刺客绰绰有余。花琉璃，你不简单呐。确实是刺客不错，不过昨夜是谁制服了这位刺客的呢？琉璃哪里知道呀？本想着太子殿下会保护好我，可没想到还是让刺客混进来了。还好爹爹心疼琉璃，派来了高手松鼠和鸢尾保护，不然琉璃哪有命再次见到太子殿下呀。看来是被他看穿了。哎，太子殿下，您还是把土豆还给我们吧，我们还要吃的呢。挺新鲜的。太子殿下放心，我武功高强，一定会保护好小姐的。小七、小八，在在，把人拖下去。是。见不得。他们拉走了，拉走了。哎，花县主真是蕙质兰心，不过几日时间，就将这宅子打理成这样，
人也一个个似乎变了个样子。明日进宫面圣，县主可要好好准备准备啊。臣女自然是不敢怠慢的。走了。恭送太子殿下。看来明日面圣又是一场硬仗啊。殿下，你这么着急让我过来，出什么事了吗？你看看这个。这不土豆吗？这是我在花家宅院中案发现场刺客身旁找到的，你仔细看看，受损切面。土豆，将这土豆当作暗器来用，还真是别出心裁啊。这个宅院问题太多了，给我加派人手，我不放心。行，我一定加人手。殿下，您不放心什么呀？自然是不放心花县主那个心机深重的女人了。如今可以确信，美人皮下仍是姑和你说的那个心狠手辣、行事乖张的花琉璃。行，你放心，我定警特。你戴这个好看还是戴这个呢？这个，戴这个，一起戴。你看够白了吗？小姐，你别拍了，又拍红了。没事，一会儿上马车上接着拍吧。鸢尾。啊。你去把我最素的衣服拿过来。最素？今日不宜太贵，怕是连命都要保不住了。我有预感，今日不会太容易过去的。小姐，你再怎么装病美人，这唇色也是遮不住的呀。啊，哎呦，那可不行，绝对不能让她成为我病美人路上的败笔。那，怎么回事？殿下，您怎么来了？姑说好今日要送县主面圣，怎肯食言？哟，看来县主今日是精心打扮过，跟往常更不一样。好看对吗？殿下今日也不简陋了呢。你叫什么名字来着？鸢尾。你先回去吧，今日由姑送县主上路。啊，上路？嗯。鸢尾，既然有殿下送我去，你就先回家办别的事情吧。好吧。哦，太子殿下，这个给你。这个是我家小姐救命的药，这个是大喘气时候的药，这个是迎风吹的时候的药，这个是要晕倒时候的药。殿
下，你一定要记好了，我家小姐的命就交给你了。花县主今日为了面圣都做了哪些准备啊？朝堂之上可没那么好蒙混过关哦。我给陛下准备了礼物，诚意满满呢。行，故事拭目以待。不过以花县主的能耐，送烤饼是最稳妥的了。太子殿下，臣女觉得无论过去发生过什么，实属年幼无知，过去的不如就让它过去吧。强哥，前面上车，枪，枪杆。那现在能过去了吗？我过去，我现在就过去。是哪个不长眼的，敢拦我们花家的马车？是英王殿下。英王殿下是有何事如此急迫？哎呀，我那大皇兄素来勤勉，每日上朝都要最先抵达，自然要快马加鞭。这样啊。嗯。太子殿下，你听英王的这个马蹄声，都能感受到一股积极向上的力量呢。他甚至不惜闹事纵马。太子殿下，您可不能输给他呀，所以臣女觉得你不应该再浪费时间送臣女入宫了。嗯，花县主有所不知，玄玉京的人都知道孤有多么的懒散，恐怕会让花县主失望了。盯着我的时候可没见你懒散。另外，孤就是喜欢和花县主待在一起。你可算了吧。太师，我来扶你了。英王殿下，父子有亲，君臣有义，夫妇有别，长幼有序，朋友有信，国家方可昌盛长远。老臣虽是长辈，但更是臣子。英王殿下，还请先一步。太子殿下，您不用等臣女了，臣女身子不好，有些走不动了。既然花县主身体不好，那姑亲自扶你吧。哎，殿下，我要晕了。不着朝服，不守规矩，胆大妄为，无法无天，还在大庭广众之下欺负一个女孩子，那就算花家是人质，也不应该这样被对待啊。英王殿下，还请谨言慎行呐。我不行了，我要晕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好晕啊，要晕倒了。晕倒的药啊，吃完了赶紧走。还真拿对了。一会儿去偏殿待着，等着传唤你再过去。走，跟着姑。哟，大皇兄，今日穿的可实在是整齐啊。哦，有意中人了。
哎呀，大皇兄这么多年来，你总是比我快一步。田尚书，哎，瞧这有点憔悴啊。哟，这袖子里藏的是什么呀？多谢太子殿下挂念。平身，谢陛下。传花县主上殿。参见陛下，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。免礼。谢陛下。臣女终于见到陛下了。在臣女来之前，爹娘曾和臣女无数次提起陛下是如何的英明神武，今日一见，果然是无法用言语形容的龙章凤姿。臣女身子不好，多有冒犯。魏明月的女儿居然如此娇弱啊！这几日在御京还满意吗？既然说到此事，我趁此时机赠他一本。对对对，回陛下，特别满意。臣女一到御京，太子殿下便亲自来迎接臣女，所有安排一应妥帖，千真万确。啊，还有各位叔叔伯伯们也非常的照顾臣女，他们还送了臣女好多礼物呢，尤其是田伯伯。他送了臣女很多布帛锦缎、吃食用度，甚至连佳明姐姐的夜明珠还送了臣女一颗呢。真是谢谢田伯伯了。啊，应该的，应该的。家父在边关时就和臣女说过，大家都对花家特别好，现在一看果然不假呢。啊，还有姚伯伯。知道臣女的爹娘喜欢舞刀弄枪，还特意送了臣女一个兵器架子，里面刀枪剑戟什么都有呢。哦，还有朱伯伯，他也送了臣女很多御京的食物，应有尽有。这两日臣女都有些吃胖了。二位大人，事情必然没有这般简单，我等切莫轻敌啊。御史大人言之有理，但你不必担心。怎么讲？我们还有第二方案。我看看。哎，林大人有交代，明日早朝才能当堂打开。臣启陛下，老臣这里有一份奏章，是银青光禄大夫林辉之林大人转交来的，他让我一定要亲自交给陛下。敬陛下圣安。老臣曾于殿上执剑花家军穷兵黩武，因而奉此领罪转到外省，谁料与京郊驿站巧遇花县主。快，忘了，快点儿。官差大哥，这位老人是犯了何罪啊？为何带这么重的脚镣？这位犯官在朝堂上弹劾花大将军穷兵黩武，边境将士嗜血成性，触犯了圣上，被判了流放之刑。那流放都算轻的了。小小年纪心思如此歹毒，老夫身为人臣，自当效忠朝廷，为民请命，花应亭四处征战，耗尽百姓钱财无数。金破国常年侵占我国领地，我们不去反击，难道要任由他们嚣张？嘴上说着为民请愿，而实际上却不管不顾边疆的百姓，这叫什么？
伪君子，尔等黄毛之辈，满口胡言乱语。饭来了，啊，饭来了，饭来了。官爷，这是他的饭。鸢尾啊，小姐，我突然觉得头好晕啊，啊，而且很想吐，实在是闻不得半点荤腥。啊，快去打翻他。好，你什么意思？这位小哥，赶快再帮这位大人做晚饭，记住千万不要加半点荤腥哦。你什么意思？大人，您是被流放的，还吃什么肉啊？边关的百姓一个月都吃不上几回肉呢。您不是为国为民吗？那自然是要与百姓同甘共苦啊。花县主行事乖张，嚣张跋扈，臣以为他是在花家的教导下，这才心怀怨恨。花琉璃，你怎么敢？林徽之他就算是被贬的官员，但人家之前那也是朝廷命官呢。花琉璃，你这是目中无人啊，是不是？这等事啊，老臣都不敢多想啊。那林徽之林大人受了多大委屈啊？就是啊，花县主这个行为是有点过分啊。花师娘娘你好，小女子今日来求姻缘，愿得一如意郎君，相貌英俊，性格稳重，对我好的，反正不要像裴继怀那样就好，拜托拜托了。就这儿，这花神庙可灵验了，求什么都行，就是求姻缘不行。是啊，我也是这么听说的，等会儿我们进去拜一下。对，给家人祈个福也挺好的。对，不求姻缘，祈个福啊。Sure.